最近都开始降温了，是不是该给自己安排入冬的第一顿火锅了呢？咱今天就整一顿偏南方口味的。阿俊啊，这辣椒够不够？对，咱就整麻辣牛油火锅，以后咱自己熬嘛。说好的很南方呢？哎，我们的南方无辣不欢。装就继续装。哦，你不是说这辣椒不辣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你没把纸掏掉啊？嚯，你这上下这5000年。小仔啊，还敢不敢这么辣呢？啊，咱少放一点啊。老板跟我说这不辣的，说好了啊。就剩这张嘴硬了，给它泡一下水，让它软化。来到贵宝地，粗盐来一些。